女大学生被始乱终弃搞大了肚子，为了让孩子有个父亲，家人给她介绍了一个乡下的老实人。初次见面，丽薇的绝世容颜让男人感到惊艳，雷有些手足无措，倒水的双手紧张到颤抖，他无法理解为什么这样的女神也有人抛弃。Do you think you'll be able to love the baby? I do. 他们见面不到一小时就去教堂结了婚，时间仓促，雷没来得及准备戒指，丽薇也没有在意，反正他并不爱眼前这个男人。办完婚礼，雷带着丽薇回家，他们穿过一大片草地来到农场，刚下车丽薇就后悔了，这里的环境简陋且偏僻，十公里内只有他们一家。雷对丽薇说欢迎回家，他已经把丽薇当成了家人，丽薇却还没做好准备。这里房间阴暗，家具简陋，比他之前的生活质量差远了，好在雷热心地带他参观这里，还把最好的一间卧室给了他。饭桌上，雷对这个刚进家门的妻子颇为照顾，丽薇说他不会做饭但可以学，雷却说他可以负责做饭，还努力找话题聊天，想要对丽薇多一些了解。丽薇也问了他一个问题，这个问题一直困扰着他。 I was just wondering why you agreed to this. I thought maybe it'd be God's will. 丽薇有些意外，她不知道这个答案自己是否满意。回到房间，她拿出前男友送的项链，看着里面的照片，对前男友十分想念。第二天，丽薇睡到大中午，告诉雷她想去一趟城里，雷开车送她过去。丽薇去电话亭给妹妹打电话，还顺便打听了前男友的消息。雷则跑到图书馆借了几本书，一本是《孕妇产期护理》，还有一本是《谢尔曼考古》，这是丽薇昨天随口提到的，她暗暗记在心里。回家的路上，为了让丽薇开心，雷教她开拖拉机，聪明的丽薇马上掌握了诀窍。两旁的农田里，一些日本人在忙着种地，雷解释说他们是集中营的俘虏，因为农场人手短缺，政府安排他们来这里工作。两人还来到教堂一起唱诗做礼拜，这里有很多街坊邻居，雷很高兴地给大家介绍自己的妻子，但是丽薇却有些不知所措，不知道该如何解释自己和雷的关系。雷看出了丽薇的尴尬，主动帮丽薇解了围。离开教堂，丽薇偷偷去附近的邮箱寄出了一封信，是给前男友的，雷并不知道，还带丽薇去小湖里划船。丽薇说她以前经常游泳，雷看得出丽薇对此很怀念，看着眼前的女神，仿佛梦中的画面出现在了现实。如果时光可以停留，她愿意永远留在这一刻。虽然雷对丽薇颇为照顾，她依然感到孤独。这一天，她在这里结识了两个日本女孩，和只会谈论农作物的雷不一样，她们都受过高等教育，喜欢蝴蝶和花草。丽薇和她们相谈甚欢，很快成为了新朋友。中午，丽薇第一次尝试给雷做饭，虽然只是一个煎鸡蛋，雷吃了一口，差点被辣得喘不过气，但他不忍心打击妻子的积极性，依然夸赞说很好吃。这时门外传来车子的轰隆声，雷仿佛看到救星一样跑了出去，这是他找来的挖掘机，要给丽薇和未来的孩子们建造一个游泳池。原来上次划船丽薇随口说的喜欢游泳，他一直都记得，喜欢一个人就会留意他说的每一句话，他要给丽薇所有他能给的东西，满足他的一切愿望。丽薇有些不理解，雷的姐姐告诉他，雷喜欢他，想要讨他开心。丽薇试图跟雷聊一些比较有深度的话题，比如外面的人是怎么生活的，特洛伊是如何消失的，但是雷明显只关注脚下的土地。But your family's owned this land for less than 100 years. In the span of history, that's nothing. In the span of a life, it's near everything. 丽薇惊讶了，雷竟然能说出这么有哲理的话，自己对丈夫太不了解了，也许自己应该多主动一些。家族舞会上，丽薇主动邀请雷跳舞，虽然动作生涩，但他们十分开心，丽薇多日来的忧郁心情也一扫而空。次日，附近的两个日本小姑娘又来找丽薇聊天，她们聊着大学生活和消失的特洛伊，丽薇还主动和雷介绍她的新朋友，不过雷看起来不太高兴，因为他的弟弟牺牲在珍珠港，他对日本人没有好感，但他不再说话，妻子能主动社交也是一件好事。带着妻子参加家族聚会，当大家都在聊务农的话题时，雷主动将话题引向特洛伊，实际上他并不了解特洛伊，只是单纯想取悦丽薇。丽薇有些惊讶，看出了雷的前言不搭后语，赶紧替雷打圆场。丽薇感受到了雷的用心，也开始主动跟他聊起农作物。这一刻，丽薇不再关心特洛伊，开始关心雷，想要靠近他，想要了解眼前这个男人。这个男人似乎跟他之前遇到过的男人都不一样。回到家，雷深情望着丽薇，似乎想要吻她，但是丽薇逃了，她还没下定决心，也许前男友还在等着自己。不久后，一位不速之客打破了家里的平静，丽薇的妹妹过来看望她，妹妹对这里的环境颇有微词，一直抱怨想要丽薇跟她回家，
还暗示利威可以造谣说雷是个酗酒家暴的渣男。利威毫不犹豫地拒绝了，还说雷是他见过最绅士的男人。妹妹离开的时候，利威悄悄给他一封信，让他帮忙寄给前男友，或许是有所心动，他跟雷坦白，妹妹让我搬到丹佛一起住。雷听了有些失落，利威也无法下定决心离开，只好跟两个日本好友一起散心，看着田野上的蝴蝶自由自在地飞舞在天空中，他的双眼充满了羡慕。回家的路上，汽车意外抛锚，却让他发现一个废弃的防空洞，这里堆满了老物件，雷的父母把这里当成仓库。利威是考古专业的学生，他如获至宝，开心地将里面的东西拉回家，还向雷炫耀自己的发现，说他的家里有一个考古学家。雷也为利威感到开心。不过第二天刚回家，利威就发现雷在烧自己的这些宝贝，于是生气地质问雷为什么这么做。雷说他在清理垃圾，他看到利威生气了，才意识到这些对利威很重要，马上打水扑灭了火堆，抢救回来一些东西，还向利威道歉，虽然他并不明白利威为什么喜欢一些垃圾。第二天醒来，桌上放着一封信和一个手电筒，雷告诉了利威他们家仓库的位置，那里有他喜欢的那些垃圾。利威笑了，他知道雷是想让他开心，仓库里面各种各样的老物件让利威有种前所未有的幸福感。他将这些东西取出来，仔细擦拭干净，摆放在家里各个角落。雷虽然依旧不明白，还是对他的要求言听计从，只要能让利威开心，他愿意做任何事。雷的付出也没有白费，他们的感情在不断升温，利威也开始对这个家有了归属感。但是这种平静的生活很快被打破，进入了冬天，天空开始飘雪，利威担心狗狗被冻坏了，就将狗狗带到屋里。雷回家后脾气变得暴躁，将狗狗撵了出去。利威从未见他这么生气，雷递给他一封信，是他前男友的，原来这才是他生气的原因。信封上写着利威的名字，利威邓恩，并非利威雷。显然利威并没有告诉前男友他已经结婚，还对前男友抱有幻想。第二天，利威早早做好了早餐，他要跟雷道歉，雷依然温柔地安慰他。利威说起第一天来这里时，在雷的抽屉发现一块怀表，雷解释道，那是父亲的遗物，我想提醒自己要像父亲一样对自己的妻子，我永远记得他对妈妈多么好，我也想成为这样的丈夫。利威说自己犯了一个错，雷突然生气了。 Which mistake would that be, huh? Being with him or marrying me? Would it be easier if I left? 雷没有再说话，给了他一个无声的答案。利威知道自己伤了雷的心，他找到雷的姐姐寻求帮助，坦白了自己给前男友写信的事。前男友回复了利威的信，但是并不承认孩子是自己的，这让利威对前男友失望至极。他不知道自己该何去何从，要不要离开雷。姐姐说，如果你无法跟雷一起生活，那就长痛不如短痛。这天晚上，利威做了个噩梦，他害怕再次变得孤独，他不知道该如何抉择。 You are such a good...收到利威的好人卡，雷已经心中有数，有点难过。第二天就是感恩节，利威感谢了大家这段时间的照顾，话里有了离开的意思。雷将狗狗带到屋里，这既是道歉，也是挽留，也许以后再也见不到利威了。雷忍不住将内心深处的话倾诉出来。 I've fallen in love with you. And I love that baby.For me, you're the best thing that's ever happened. Livy, you're a fine and talented woman. 雷掏出精心准备的戒指，弥补婚礼上的遗憾。利威十分感动，他发现自己早已爱上眼前这个男人。开着车子走在乡间的田野上，看着手上的戒指，利威脸上露出幸福的笑容。来到跟闺蜜约定的地方，旁边还有一个男人，是闺蜜的男朋友。闺蜜介绍说是战俘营的军官，但是利威一眼就看出他并非军官，而是战俘。闺蜜希望利威能带他们去兜风，可是利威明白他们是想帮男人逃跑，于是暂时答应了他们，将这个男人带回了家，还故意将车钥匙放在明显的位置，让男人上楼换衣服，然后趁机将汽车上的油桶拿走。不出所料，等他回来，男人将汽车偷偷开走了。听到外面发动机的声音，他急忙给警察打电话，很快男人就被捉拿归案。利威的孩子也即将出生，他忍着疼痛烧掉男人的衣服，一起烧掉的还有前男友的项链。他将迎接新的生活，外出的雷也赶了回来，迎接孩子的诞生。雷将孩子视如己出，一家三口迎来幸福的新生活。人生不必像童话一样，有王子和公主，有恶魔和勇士，能和爱的人一起共度余生，享受岁月静好，
比波澜壮阔的人生更珍贵。这就是平凡岁月的魅力。